5月12号，来自台湾田头仔的象山梁氏第39世后裔梁百炫走进福建泉州南安市祥云镇象山梁氏祖祠，带领着会亲团拜谒祖先。这是230多年来台湾田头仔梁氏家族后裔首次来到大陆寻根谒祖。我很早就有这一种就是认亲的观念，就是等于传宗这一代大家要有那一种观念，代代相传，你从哪里来的一定要追究到底就对了。所以我就一直念念不忘的说，总有一天我一定要来自己走一趟。据了解，清康乾年间，象山梁氏宗族有大量人员到台湾繁衍生息。台湾田头仔聚落自开基祖迁台迄今已有230余年，经过普迭文献的例证和两岸热心人士的共同努力，终于弥补了闽台梁氏血脉传承的缺口，两地亲人也得以重建联系。我们是当种子队，我们种子队回去以后告诉他们，我们今天能够来这边，那么家里的这里的宗亲非常欢迎，希望后面的那些人能够陆陆续续的回来寻寻根，看看我们的老祖先，碰到人家知道啊，你不是可能说天上掉下来不可能的事情嘛，对不对？那所以说我一直强调说，我们要饮水思源，在饮水思源就你要自己行动去做事情，你要去了解啊。施明发是原台湾博物馆馆长，也是台湾田头仔梁氏的外裔孙。2022年4月，梁百炫主持重编台湾梁氏第33世育养公派下宗亲族谱。编修期间，施明发与中国闽台原博物馆联系查找文献。我们台湾在1984年有编一本梁氏族谱，就把梁氏族谱中间的一页，就是这个聚落叫田头仔聚落的一个族谱，把它寄到闽台原博物馆，然后闽台原博物馆就翻阅这个象山梁氏族谱，有发现这个他第33世的下一代第34世的子孙的名字，跟象山梁氏族谱就2002年左右编的族谱，结果名字相同。所以就完成了这个族谱的对接。全程见证两岸族谱对接的中国闽台原博物馆文献信息中心工作人员黄帆告诉记者，闽台族谱是迁台记忆档案文献的重要组成，印证着台湾与大陆一以贯之的血缘和文脉关系。我们闽台原有一个重要功能，就是族谱的收藏、交流跟研究，那促成两岸族谱的查询跟交流，还有两岸宗亲的往来啊，这都是我们的本职工作。那我们非常乐意为台湾同胞提供这样的寻根的诉求，然后寻根的包括替他们到实地去走访，然后提供一些信息，方便他们将来能够来祖地寻找以前的这种宗亲的关系，这就是一个闽台原最根本的体现嘛。